再来还要看到运动之后补充蛋白质是非常重要的，有营养师在脸书上分享，吃一点偏酸的水果，像是番茄还有柳橙，里头的柠檬酸可以帮助肌肉修复。对此营养师进一步解释说，水果的糖分可以帮助细胞打开葡萄糖通道，后续补充蛋白质肌肉合成是更有效率，但是也是要留意，如果说呢您是这个胃食道逆流的患者，部分水果不建议睡前食用，避免让症状更加严重。健身房里民众挥洒汗水，为了健康也为了要有更好的身材，但运动后除了补充蛋白质，吃点偏酸的水果其实也是不错的选择。营养师陈涵宇表示，把握运动后一小时内吃一些酸味水果，可以帮助肝糖再生，修复肌肉。你运动后吃水果的话，它的糖分其实可以帮助我们就是葡萄糖通道打开，然后这时候你再补蛋白质进来，其实可以帮助我们的肌肉就是合成的更好，那甚至是可以补充我们肌肉里面的一个肝糖，然后让你之后运动的一个续航力可以更久，肌耐力可以更好一些。除了运动之后吃番茄和柳橙这类酸味水果，里面的柠檬酸有助于肌肉修复。如果刚吃完大餐大鱼大肉，可以吃像是奇异果和凤梨这类高消化酵素的水果帮助消化。另外要特别注意，有胃食道逆流的民众睡前三小时要避免吃一些柑橘类的水果，免得造成胃食道逆流症状加重。糖的话其实它都是比较常见的一个碳水化合物，它在身体里面消化时间就是比较久一点，水果的话因为它分子比较小，所以它其实消化吸收的时间是比较快的，所以就依据你的运动的强度跟时间长短来决定你要摄取哪一种。营养师表示，运动后碳水化合物和蛋白质的摄取都很重要，在正确时机吃对水果，运动健身效果事半功倍。记者陶玉轩、许修明台北报道。